一斤馒头多少银子？嗯，再来一盖子，盘子少了。盘子少了，你不用那小嘴不往里吐。谁看着我说那话吐？咱火都不用大来的，小火嘛。煎馍都不吃，煎的都买。嗯，豌豆馅儿，这一头多少钱？一头5块钱，还值不值？干净好吃，吃好的，新鲜还，哎，5块钱啊。